Hello，大家好，这是可以让你在开车、做家事以及睡前需要声音陪伴你的鬼故事。那故事开始了。电线杆上钉着一张老旧的纸张，上面用醒目的字写着“幸福”，装在玻璃罐里出售，立即来电。下面还附注一串电话号码。那天我正拖着疲惫的身体下班回家，一眼瞥见了这张广告，觉得有些好笑，便顺手拍了张照。原本打算回到公寓后拿给老婆看，但一回家就被家务事缠住，准备晚餐、洗碗、洗衣服，帮女儿准备隔天的零食，哄她睡觉，再把她随手丢在客厅的玩具收好。每一个夜晚都是一模一样的流程。隔天早上，我是在和老婆背对背睡着的状态中醒来的。因为我的工作比她早上班，所以我轻手轻脚地起床，准备好一天的行头，然后出门。在公司，我正在更新最新的花费报表，几乎每天都是这样的日子。公司付我薪水，只是让我对着电脑盯上9个小时，偶尔在试算表中输入几个数字。那天我很快就完成了工作，于是决定提早离开办公室。更何况那天是星期五，很多人周末前都会提早下班。走在回家的路上，我又开始想着自己的人生。其实我常这么做。年轻的时候，我一直梦想着去旅行，想开着车横跨整个国家，或是一个人背着背包走遍欧洲。后来我遇见了凯西，别误会，我爱她，到现在依然爱着她，只是我们之间已经没有那种火花了。当你遇到一个人并进入一段感情时，不管这段感情是不是注定的，你的一些人生计划都不得不暂时搁置。然后感情变成婚姻，再然后有了孩子，要帮女儿报名幼儿园，要找薪水更高的工作，要加班工作更多的时数，接着就是一连串的等等等等。我不是在替自己办可怜派对，只是想说，我对目前的人生并不满意。要我形容自己，我不会称自己是个快乐的人。那天回家的路和往常一样，我照旧走着上班和下班的那条路，又经过了昨天那张海报。不知道为什么，真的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决定拨那个号码。我猜可能只是个恶作剧，也许有人接起来只会说一句我爱你，然后挂断，或者那是一条色情服务专线，我完全不知道会遇到什么。我拨了电话，只响了一声就被接起来。喂，是一个女人的声音。嗨，我是看到你们的海报，想问一下那个广告。哦，太好了。他语气平静。你什么时候要来拿？拿什么？玻璃罐啊。他说的好像这是世界上最理所当然的事。哦，对，我这才想起自己提早下班，还没告诉凯西，所以现在就去拿也不会被发现。你到底是在卖什么？我不是告诉过你了吗？是幸福啊，在玻璃罐里的幸福，就像海报上写的那样，幸福用玻璃罐保存最好，比方说，比塑胶袋耐用多了。我问好吧，我们要在哪里碰面？他回当然要在公共场合，我可不想遇到什么变态。最后，我们决定见面的地点是离我家1英里多一点的一家星巴克停车场。我并不真的以为自己会去买什么幸福罐，9成9我觉得他是要卖我毒品，也许罐子里装的是海洛因。我甚至还想过，糟了，幸福大概是某种街头毒品的代号，我这是要去交易吗？万一他是卧底警察怎么办？我会不会直接被抓？但不知为何，心里有个声音叫我继续走下去，所以我就走了。到了之后，我站在外面，传了简讯给他。我到了。他，好啊，我马上到。你开什么车？他，银色 Camry。他最后一则讯息刚传来，我就看见一辆银色 Camry驶进停车场。他在离我不远的地方停下车，车里没有其他人，这让我原本担心被绑架的念头暂时消失。他打开车门，站在路面上，四处张望。
直到和我的视线对上。我朝他微微点了点头，他只是挥了挥手，示意我走过去，我便照做了。他很年轻，大概25、6岁，卷曲的金色头发，皮肤苍白，与全黑的衣着形成鲜明对比。我心想，她就像《绿野仙踪》里的善良女巫葛琳达换上了坏女巫的衣服。今天天气不错啊，她开口打招呼。哦，是啊，我倒没特别注意。你就是打电话问罐子那个人吧？对，是我。好，这是你的。他递给我一个非常小的玻璃密封罐，高度不超过2英寸，里面装着一道光，不是灯泡，就只是光，就像有人把阳光封装起来一样。即使在午后的日光下，它依然闪耀。它看起来像是一个缩小的太阳，或者是一个被困在水晶墙里的微型宇宙。我看得目不转睛，脸上的惊叹完全掩饰不住。很酷吧？他问。这是什么？你好像已经问过3次了吧？他语气带点笑意。我的答案还是一样，这是幸福，装在玻璃罐里的幸福。那我要怎么用它？留着就好。他简单的说，如果有什么问题，传讯息给我。他开始坐回车里。等一下，我叫住他，我以为你是要卖这个的。多少钱？别担心，兄弟。他笑了笑，你会付的。他关上车门，我退到一旁，看着他倒车驶离。我脑子里满是疑问，刚刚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手上拿的到底是什么？我低头看着罐子，那道光实在令人着迷。我把它放进口袋里，甚至能透过裤子隐约看到光芒。我边走边往家里去。原本晴朗的天气，忽然就被乌云覆盖，下起了雨。天气预报压根没提会下雨，不然我今天一定会搭公车或地铁去上班。我开始小跑步，尽量不让自己淋得太湿。好不容易回到公寓大楼，才算避进了遮蔽之下。走到自己家门口，我才发现钥匙已经不在钥匙圈上了。糟了，我又弄丢了。我暗骂自己。我敲了敲门，用略大的声音说：“宝贝，是我。我不知道钥匙怎么不见了。”里面传来开锁的声音。门一打开，迎面站着一个壮硕的男人，油腻的头发，凌乱的山羊胡。他说：“我想你找错门了，兄弟。”哦，我愣了一下，是我搞错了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了。他笑了笑，关上了门。33公寓，我很确定，那就是我的公寓。我已经在33号住了5年，绝对没错。但那里却不是我的家。我看到里面的家具完全不一样，墙壁颜色也不同，一切都错得离谱。我感觉像是撞了头，又被下了药。此刻，任何事都说不通。我掏出手机，想打给凯西，让她安慰我，告诉我这只是暂时的混乱。但她的联络方式在我手机里根本不存在。事实上，手机里什么都没有，没有和她的讯息，没有通话记录，没有照片，就好像整只手机被恢复成原厂设定。难道那个女孩在我没注意时把我的手机调包了？我本想直接输入凯西的号码，可我却怎么也想不起来。以前我明明倒背如流，现在却一片空白。我得回公司一趟。我的工作电脑里备份了所有联络人。雨还在下，我在公寓外的公车站上了车，往市中心的办公室去。一路上，我只是盯着湿漉漉的鞋子，脑中全是到底发生了什么的疑问。我们公司大楼需要刷门禁卡才能进去，我的卡一向放在皮夹里，一直都是。但不出所料，它也不见了。我只好用门口给有预约的访客或忘带卡的员工使用的对讲机按铃。嗨，我是提姆，我可能把门禁卡弄丢了，我的员工编号是……我说到一半，脑子却突然一片空白。对讲机那端传来声音：“提姆，你断线了，你的员工编号是什么？”我想不起来。没关系，那就告诉我你的全名和部门。财务部。我在财务部，我全名是提姆·布鲁克斯。等一下。大约30秒后，那人又开口了：“
我们这栋楼里没有提姆·布鲁克斯这个人，你是和哪位有约吗？我猛地往后退，差点绊倒。1-2个小时前，我还在这间办公室里啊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感觉自己好像得了阿兹海默症，而且是在1天之内走完所有病程。我盯着自己的手，怀疑自己是不是还在原本的身体里。世界仿佛在我眼前一点一点崩解，我失去了掌控，只是被困在某个人的脑袋里，看着这副眼睛所见的一切。就在这时，我收到了简讯，我立刻认出那个号码，是那个女孩给我罐子的那个人。要不是看到她的讯息，我几乎都忘了罐子的存在。她的讯息写着：嘿，过得怎么样？我盯着手机，愣住了。他这种若无其事的口气让我感到愤怒，他一定知道发生了什么，这一切肯定是他搞的鬼。我回复他：你到底对我做了什么？他回：最糟的还没开始。我差点气得把手机用力丢出去。我从口袋里拿出那个罐子，它一切如常，依然散发着耀眼的光芒。你到底搞什么鬼？我对着罐子大喊，意识到自己可能看起来像个疯子。当我盯着那闪闪发光的玻璃时，我突然意识到一件事，我已经认不出我老婆的脸了。我知道她的名字，我记得开头是 K 或者是 C， 但我脑中完全无法描绘她的样子。我知道我有老婆，我确定，因为我有个女儿，我有老婆和女儿，只是我无法记起她们的脸、名字、生日，甚至任何与他们共度的回忆。我知道他们存在，真的存在。我明明今早还见过他们，对吧？我记不起他长什么样，也想不起他身上的味道。我们的第一次约会是什么？我们办过婚礼，对吧？第一次接吻呢？我的女儿还是儿子？也许我根本没有孩子，但我的妻子或者女朋友，她是真实的。我知道她是真实的。这种想法几乎要把我撕裂。我无法在脑中看到她，也记不起任何与她有关的细节。我站在同一栋大楼外，但我不确定自己为什么会在这里。我在这里工作吗？我一定在某个地方工作。雨夹带着刺骨的寒风打在脸上，让我的鼻子和脸颊一阵刺痛。我想回家，我想和他在一起，我想要温暖，我想回到那份糟糕的办公室工作，有个遮风避雨的屋顶。我什么都想要。我全身湿透，痛苦万分。我甚至记不起自己的父母、童年。我到底有没有朋友？我为什么会站在雨中？我低头看着自己的手，罐子仍紧握在手中。在我整个人生里，唯一能清楚记得的事情，就是那个女孩把它交给我，告诉我这是幸福。可它并没有带来幸福，它带来的是痛苦，是折磨。在那一刻，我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痛苦，更绝望。这时，手机震动了一下，打破罐子。Tim， 我看向另一只手，夕阳映照在雨后的天空下。我发誓，罐子的光芒比附近任何一盏街灯都要耀眼。我并不是因为服从他的指令而打破它，我是因为愤怒，我是因为心里的烦闷。我需要一个宣泄。我抬起手臂，高高举起，然后用力往下猛砸。罐子在我脚下的水泥地上碎裂开来，伴随着雨的冰冷空气像炸弹的冲击波一样散开。而我就在震央。我看见罐子里温暖的黄光迅速蔓延到地面，然后升向天空，就像在看宇宙的诞生。庞福上帝刚刚打了个响指，说要有光。我被光芒包围，街道、雨、黑暗，一切都消失了。我感觉自己正以超光速坠入一颗星辰，既像在寒冬夜里坐在火堆旁，又像整个身体都被温暖包覆。然后我眨了眨眼，瞬间我感觉到床单贴在身下，背部微微靠着妻子。我正凝视着窗外，晨光透过玻璃洒进房间，映在我的脸上。我从床上坐起，拿起手机。今天是星期五，手机上只有一条简讯：如果你还需要另一罐，告诉我吧。我请了病假，
悄悄走进女儿的房间，给了她一个亲吻，告诉她今天不用去幼儿园，我们要一起度过家庭日。她打了个呵欠，伸了伸手臂，然后蜷起身子又睡回去了。我回到床上，紧紧抱住妻子，几个小时里我都不曾放手。最终，我们的女儿跑进房间，把我们吵醒。她跳上床，大声喊着叫我们起来。昨天我可能会觉得这很烦，昨天我可能会对很多事情感到烦躁、单调或无趣，但今天不一样。今天我把她拉进被窝，挤在我和 Kelsey 之间。今天将会是美好的一天。今天我感到幸福。